Hello，大家好，我是冰友。现在大家看到是嫁接例子啊，在电白基地这边。这边的话，它有些大支架接，有些小支架接。像这种大支架接的，它放有导水枝，大家注意看。然后首先的话，我们要把那个大支的皮啊先削一下，因为如果比较厚的话是比较难挑的啊，把它削平，然后再。啊，稍微削平一下，后面咱们纵切挑皮嫁接，啊，咱们纵切两刀就可以了，都是向另外一个方向挑，啊，这样的话它就会剥开来这个那个皮层，啊，然后的话咱们再削这个接穗，接穗的话他们的刀比较锋利嘛，大家看，它基本上是一刀削斜面45度，大家看到没有，还是很快的。然后对面呢是平面啊，尽量也是一刀削平，削平之后，它就把那个接穗啊插入我们这个嫁接口这里，我们挑皮这里要对准一边的形成层，就是对准一边就可以了。因为我们挑皮肯定是稍微偏大一点，所以我们对准一边就可以了。后面的话，咱们再剪我们这个榛木的这个枝条作为这个。啊，导水枝啊，它把它剪断，剪断它会折起来。大家看到没有？它已经稍微剪断了，然后它就折起来。折起来之后，它就绑这个薄膜啊。它绑那个薄膜都是反着来绑嘛，反着把顺手嘛，就是我们这个薄膜啊。然后再把我们刚才那个导水枝摁下来，把它包住就可以了。大家看到没有？啊，操作很快呀，它也是比较熟练，很熟练的。像我都做不到他这个速度啊！我们嫁接的少嘛，我们知道既也会接，但是接的慢，没他们这么快啊！大家看一下，基本上是2到3个牙眼就好了，后面缠绕上来啊，再缠绕下去，再绑住，就完成了这个嫁接的啊。如果它特别大的，它用黑色的这个薄膜绑住，因为怕我们那个导水枝啊，怕它撑裂。所以他就会放那个黑色的带子绑得更紧一点，更牢固一点啊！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这最近都在嫁接的这个我们接待的品种的话还是蛮多的主要的话现在都是接宾利啊、新金凤啊，接这几个新品种大家看一下还是蛮不错的啊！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荔枝嫁接过程，感谢大家观看，谢谢大家。